各位乡亲大家好，又到停通的时间，我是自己带大家来运动，让大家有健康的明天的见面。今天大家来训练你的核心肌群、腰臀、大腿嘅肌力训练，跟拉筋。鼓励大家要有喜乐嘅心来运动，能讲适度咯，就要同多咯，能可以一同一后生，大家来运动哦。运动之前，你来做热身的动作。今天教大家行嘅明下来，用弹力带来做你的腰臀跟大腿的伸展。你明下来之后，你先将你的右脚伸起来，跟弹力带套到脚上。你行下你的踢的动作，你主要行嘅把呢，膝头后背嘅肌群，一直到腰下上，腰背骨下上拢放喺度。你行下你踢嘅角度，你可以试下上停下来，大口嘅呼吸。好，你慢慢的右脚向右边倒下去，左脚伸出。刚刚你的大腿有绑到紧，好，你的脚再慢慢的转到左边，一下我会感受到腰臀压上跟大腿的外侧有绑到紧的感觉。好，你再慢慢的转过来。能弯脚，相同你行嘅踢嘅角度，帮你膝头后背嘅一条筋，跟腰臀嘅部分。你左腳慢慢的放下來，右腳伸出。再慢慢的转到右边，平常係有腰骨酸痛嘅人，就會適合嚟做你嘅暖身動作哦。你係安尼靜靜嘅暖身動作，大家學起來冇？接下來去帶大家來訓練你的大腿跟你的臀部的肌群，請大家向下來做。你將你的彈力帶綁喺你的腳踝當個一絲，中間留一個拳頭寬。你的帶也唔好拿太高。也唔好拿太下，就會你的腳踝鬆了一些些。好，綁好之後，你就慢慢的抿下來。你踢的動作就係訓練你的大腿前側的股四頭肌。好，腳就壓起來，踢四下。好，你慢慢來，一下、兩下、三下、四下、五下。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，好，休息一下。你穩左腳個，你去踢的時間，佢充電嘅時候，你踢上衣時間，過來時間，讓腳唔好對踢，好，唔好對踢，就好，你撐一下，用你的大腿的肌耐力訓練下肌耐力。好，來穩左腳個，好，開始，一下、兩下、三下、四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
9下，10下，好，你不用强松，不用松一下。你第二条的动作行咧，脚右脚就从右偏贴，贴10下，上头贴10下。你去贴的时间，脚就会动起来，唔望是天下安尼，脚会18动起来，咱从脚边贴安尼。你行咧训练安尼咧臀部啊种嘅肌肉群。好，你准备好，你就来贴10下哦。好，右脚开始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。好，休息一下。你稳安尼来做脚。好，开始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。你第二天会两只脚压起来，撑起来的时间，再训练一下你腹部跟抬腿的肌群。你第二天撑起来的时间，你就撑10秒就好诶。好，你脚撑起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慢慢的不用下来。来，右脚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。好，慢慢的不用下来，你不用松一下，不用松一下，你的右脚。好，接下来你再来训练你的左脚。好，左脚慢慢的压起来。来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。好。你做你的动作就尽量脚用力，更加有用力。假使讲係冇辦法踢安個，參與踢一些些咧，嘛做得重點就係讓腳有用力，讓抬腿有用力。係假使講冇辦法做按多下，咱可以做3下、5下，攞5下，你就慢慢嚟一步一步嚟做。做一道算一道，你唔好一擺種咧做到腳就這麼軟，你盡量少量多次。你鼓勵穩你的右腳踢右偏哦。來，開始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。好，穩左腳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、7下、8下、9下、10下。好，第二天你兩隻腳會撐起來哦。準備一下。好，兩隻腳撐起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慢慢的不用下來。好，你慢慢的撐起來，跟你的彈力帶，不用喺隔壁，你慢慢的撐起來。運動之後，你來做緩和運動。你經常會教大家行嘅肩膀嘅表述，請大家來向下做。
安尼右手伸出来，手心向上，压到最高，转后摆，慢慢的放下来，再来一摆哦，压到最高，转后摆，慢慢的放下来，提上钳，安尼可以慢慢的转。越慢越好。好，做数，手心向上，压到最高，转后摆，慢慢的下来，拼一钳，转后摆，提上钳。安尼接下来，要带大家来做一项用按摩球来放松安尼的脚的肌肉，安尼坐下来，坐下来之后，安尼跟你的球会放在我们的阿基里斯腱当中，安尼脚加上去，去讲述讲，安尼脚空的是安尼球的当中。好，安尼接下来再加以放诶，安尼的脚难度就是小腿肚的后摆，你行诶天意的位诶，平常安尼迄个空内的位拢会刚刚站满酸痛哦。好，安尼再换另外一片。做脚的阿基里斯腱，再换咯，脚难度压上。安尼迄个空在咧球的时间，慢慢的空，就有是把顺通放松的感觉。偷偷搞的运动，大家有学起来冇？定定要停线上来做新的动作。接下来要带大家来训练安尼背部的肌肉，跟放松你背部的肌肉，请大家向下来做，安尼慢慢的面下来。安尼面下来时两只手就撑的是你的瑜伽垫当中。哦，你这样做的动作时间，安尼慢慢的肚子就拱起来，体摆拱唔是拱按高，就是迄个让慢慢的感觉会酸痛的位的停留10秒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慢慢的，刚刚让脊椎一节一节慢慢的放在体内后，做下来的动作时间，让两只脚膝头可以靠到胸下，好，让那时间让腰椎行的平贴在让的垫子上当中，感受一下放松安尼的腰骨。好，一下能干你膝头弄起来。哦，膝头弄起来，安尼放松安尼背部，安尼先向右边靠一点点，好，再回来，再向左边靠一点点，感受到你左边的肌肉有放松的感觉，好，再慢慢的回来，安尼向单高一些些，好。放松单个一些的肌肉群，好，慢慢回来，安尼再向下坡一些些，向下坡一些些，刚叔讲行会放松呀，下背部的肌肉群，
好，安尼手慢慢来张开，就慢慢来落地。安尼再做第二摆哦，再做第二摆。安尼手慢慢来撑起来，身体慢慢来撑起来。安尼一摆可以比拖拖较大一些些，较撑起来较大一些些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上头慢慢来感觉安尼脊椎一节一节安尼变下来。好，安尼两个膝头上头靠在一起，钢丝公羊，腰椎行的平躺在地上。好，安尼接下来将安尼膝头拿起来。好，上头我们先靠右边。向右片，一些些，再回来，再靠左片，再回来，向单高，慢慢的向下摆。好，手慢慢的变开来，慢慢的变开来。安尼再来做第三刀，第三刀安尼尽量就将安尼的身体可以撑到最高，撑到最高的位的安尼。相同做10秒。好，安尼身体慢慢的撑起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慢慢的，一节一节，慢慢的变下来。一下时间安尼，左右膝盖嘛可以转一下，再变顺一下。安尼慢慢的越转越抬哦，越转越抬，去变顺。好，一下呢就将安尼的脚再拿起来。相同安尼靠右片，靠右片安尼可以较多一些些，对。靠较多一些些，好，你慢慢的再过来啊，慢慢再过来，还能靠左片，再多一些些。你左右片行的人平常腰骨酸痛，平常行的最痕、最紧绷、最不舒服的位置。所以安尼可以试下咧，这个地方多停留久一些的时间。慢慢的过来，安尼再当高，往上多一点点。好，往下多一点点。压下时间，压呢整个肩椎是平贴在地上的。好，你慢慢的不用说，可能再撑起来。运动之后，安尼来做缓和运动，安尼经常会教大家行个肩膀的变数，请大家来向下做，安尼右手伸出来，手心向上，压到最高，转后摆，
慢慢的放下来，再来一摆哦，压到最高，转后摆，慢慢的放下来，提上前，你可以慢慢的转，越慢越好。好，做数，手心向上。压到最高，转后摆，慢慢的下来，天一强，转后摆，天上强，尼接下來，帶大家嚟做一行用按摩球嚟放鬆你腳嘅肌肉，你坐下來，坐下來之後，你跟你的球嘅放喺我們的阿基里斯腱當中，你腳加上去，去講述講，你腳扛嘅是你球嘅當中。好，你接下來再加以標呢，你的腳難度就是小腿肚的後背，你行嘅天意嘅位嘅，平常你一扛你的位，你會剛剛站滿酸痛哦。好，你再換另外一片。做腳嘅阿基里斯腱，再換咯，腳難度也上。你一扛你的球嘅時間，慢慢地扛，就有是把酸痛變鬆嘅感覺。今天嘅課程，大家有學習了冇？鼓勵大家每日不管行嘅10分鐘，也係20分鐘，你攞來運動，你常講，你寧願是瑜伽墊當個運動來流汗，唔是一樣行嘅平常當個流沫子，你要有喜樂嘅心來運動，停通，你下次見。